所谓恋爱，也是要有分寸感。滚床单的时候，男生问我和你前男友谁更大？逛街的时候，男生感叹：哇靠，那女的胸好大。吵架的时候，男生说：我都没嫌你胸小。女生回一句：我也没嫌你 JJ 短。以上三种场景都是恋爱中有可能发生的，看上去都是尺寸问题，其实啊，都是分寸问题。我写过，所谓情商就是要有分寸感，其实啊，所谓恋爱也是要有分寸感。最近遇见一个姑娘，五一的时候我去古镇上找小伙伴玩，她带我去做指甲，美甲店开在小巷子的角落里，装修类似上海的花枝间，古朴又文艺，老板娘大概三十不到，戴着口罩，露出的一双眼睛并不惊艳，大概就是平凡人的长相。我要是知道接下来的两个小时都要听她用各种形容词数落她老公有多胖，我 PM 一定会戴上我的 Bose 防噪耳机。你不知道我老公以前可帅了，不然我凭什么看上他，现在胖得跟猪一样。前两天有一个他以前的同事从我们店门口走过去，他跟人家打招呼，对方没认出他来，哈哈 哈，也不瞧瞧自己胖成了什么猪样，人家怎么可能还认识你。我转过身去看沙发上，准备看到一头肉从脖子缝里挤出来的猪，但那个在玩手机的男人最多算微胖，穿着潮 T 梳着辫子，像刚开始发福的陈子聪，哈哈，你别看他现在穿着衣服还像个人，脱了衣服哦，那个肚子根本没法看。我很吃惊，你这样子说你老公 OK 吗？没事，我们家都是这样的，我婆婆也经常说他啊，他习惯了，对不对啊？猪头，他老公懒得回答，跑到门外抽烟，分明是皱着眉头的，戴着口罩的嘴丝毫没有要客气的意思，反而以一种很骄傲的语气继续数落她老公的肥肉。做完指甲，我们刚从巷口转了个弯，就忍不住的八卦了，她最好以后不要长胖，不然她老公真的哈哈不知道会怎么说她。今天的话乘以十倍吧。中国的女人向来被教育要矜持，所以不习惯表达，连我文章里要女生学着跟男生说几句甜言蜜语都被骂有伤风化，动不动就把凭什么要我去讨好男人这种豪言壮语放在嘴上。之前网络上流行这样一段话，但是渣男最会的就是伤人心了，他们往往地给你一颗糖，然后默默补你一刀，这叫啥？捧杀。而女人呢，给他们洗衣服做饭生孩子，哼吃哼食的做一大堆，却总在嘴上不讨好，像前文中提到的那个说自己老公是猪头的老婆，到底得到了什么好处呢？说不定那一天生了孩子，身材走样，得了产后抑郁症，老公会回他一句：你终于体会到被人叫做猪的感受了。妈妈们聚在一起，总是要说爸爸们的不好，要是哪个阿姨在饭桌上娇笑一番，夸奖自己的老公好棒，第二天保准被传成狐妹子。男人们捧得，我们女人为什么不能捧得呢？大家都听过这句话吧，教育一个孩子要经常鼓励他，他会越来越好，如果你过度批评他，他反而会往你批评的方向越走越远。没有人不喜欢被夸赞，男人更是为了被夸赞而活着的生物。了解了这句话，咱们就像手中握着一个遥控器，你想想多有趣，你想让他干嘛，只要照着一下句子说就好了。你怎么可以把牛排煎得这么好吃啊，好厉害哦，我以后都不要出去吃牛排了，你一辈子煎给我吃就好了。你居然可以一把就把车子倒进车位，我每次都停不好，以后你都帮我停好不好。这种不要脸的句子生活中无时无刻的丢出去就好了。以前看女人我最大啊，最喜欢看一堆女明星聚在一起讨论包包了。有一个特别受老公宠爱的女明星传授的一个小诀窍，当男朋友给你买礼物的时候，无论多丑多不喜欢，一定要装作很惊喜的张大嘴巴，眼里冒着小星星说：哇，亲爱的，好喜欢哦，
你怎么知道我一直以来都很想要这个？这样，男人的自尊心得到满足，就会不断的给你买礼物。但是当你打开礼物盒的时候，透露出失望的表情，或者直接说，你怎么会买这么丑的东西？这什么鬼东西啊？谁要啊？你下次能不能不要买这么没用的东西？这样的回复的时候，他下次就真的不会买咯。想想我们的妈妈为什么一辈子很少收到礼物或者玫瑰花，因为每次收到礼物的时候，他们都会说，买这些没用的东西干嘛，浪费钱，又不能当饭吃。 C， 如果到了这时候，你还觉得说几句男人爱听的话，就是跪舔男人，那我不如把话挑明了，我们使用遥控器的时候，从不会去计较是摁轻了还是摁重了，关键是他能打开你想看的那一台，而面前的男人不仅可以帮你换台，还可以给你暖被窝、修电脑，晚上带给你高潮，只需要娇嗔一下，说几句好听话，他们立即给你干活干得尽尽的。还有比这更好的机器吗？我们是在物化女性吗？我们是在物化男性啊？有的同学举手了，这样子哄着他，会不会把男人宠坏啊？我必须严肃的承认，是的。人本来就是容易恃宠而骄的动物，何况直男这样的单细胞生物，所以我们一定要坚守这个原则，嘴上哄，但是行动上不要宠，可以一本正经的说瞎话，说出言不由衷的甜言蜜语，但你可以心里却不把他当一回事儿啊，言行不一啊，嘴上哄着他，不顺你意的时候，照样一脚踹掉就是了，没有人规定，你夸过他厉害就要对他负责一辈子，嘴要甜，心要狠，这才是用好男人遥控器的最佳密码。有的时候你和那个很受欢迎的他之间相差的根本不是一条双眼皮和尖下巴，而是言语间的一丝风情。下面是我总结的一些让男人受不了的话术，各位小可爱们赶紧拿出小本本呀。 US 话术，不管对方说什么都要用 US 来回答，可以避免传递给他被拒绝的负面情绪。在任何情况下先答应对方，表现出你下意识就是赞成他的。比如他请你吃饭，但是说了一家你不喜欢的餐厅，你不能说哎呀别去他们家吧，听说服务不太好，人家虽说不上千挑万选，至少也是精挑细选，诚意满满，一上来就拒绝很伤人的。你可以选择说，好呀好呀，我听说那家蛮久了一直没去吃，你去过吗？感觉怎么样？如果他说没去过，你可以顺势说，那不然我们去某某餐厅好了，有一个什么什么特别好吃，好想推荐给你啊，可以教我吗？男人往往最好为人师，这一点也是承接上一点，你好厉害，中心思想还是表达崇拜感，做他的最佳听众，让他觉得你对他有兴趣，满足他们想要教导别人的欲求，尤其说到他比较喜欢而你又不懂的领域，比如足球、赛车，你可以说，我觉得蛮有意思的，不过我一直都没机会了解，你给我讲讲吧。如果条件允许，可以再配上双手托腮、两眼放光的微笑脸，完美。当然除了那些男生专利的事情，其实在任何小事上，你都可以装白痴，请教对方。有魔力的第一次雄性与生俱来想要成为第一天性，在心血上踩下第一步，在白纸上画下第一笔，成为进入你的第一个身体，这种快感根本就是本能诉求。如果你能表现出它给你带来的体验是新奇的、仅有的、前无古人的，它所产生的满足感就是无与伦比的。它带你去爬山，你可以说，我第一次站在这么高的地方往下看，这感觉太奇妙了。带你去一个新的餐厅吃饭，你可以说，我第一次吃到这么嫩的牛排，你怎么知道这家店的，好厉害哦。他给你讲他有什么好玩的事，你可以说，你怎么这么逗，你居然这样巴拉巴拉，我还是第一次笑得这么开心，甚至不是初次体验的，在床上也可以说，我还是第一次被人这样亲，好奇妙哦。有了这几句，什么情境都能 handle 了，不好好说话的人会被万箭穿心哦。想要学习更多高情商话术。